桃园芦竹一处民宅，记者对来开门的女屋主讲出关键字。看到金主上门的财星乐佩，笑得很开心，立刻带着伪装成买家的记者到住处后面的神秘铁皮屋。这是3000来3000的3000，那个是3500。蔡姓女子打开白色冰柜，从里面捞出一支用塑胶袋包装着、已经去毛分解出内脏的3枪，而冰柜里面还不止一支。这些3枪依照大小分成不同价钱，等着顾客上门。在哪边抓的、啊？那里我不知道啊，就是他带来给我，我自己杀的。他打死了，他带我的家，我自己杀的。蔡姓女子表示，这些野生动物都是原住民朋友在山里捕到的，交给她转卖。他还透露，附近的移工们都很喜欢野味，常会上门来购买，并且很热情地向记者们介绍要如何料理3枪。你要买那个，要买那个，还有再买这2盒这个，那个是水的，那个是干的。拿出家里的各种调味料，向记者介绍该如何烹调出越南口味。据了解，蔡姓女子刚开始只是在脸书上推销自家的鸡、猪、兔子、羊。从去年开始增加野味，例如山猪、飞鼠、3枪等等。蔡姓女子在脸书上不断抛出各种野味照片，虽然她说这些动物都是原住民猎人打到的，但这种转卖行为其实已经触犯野生动物保育法。虽然3枪已经不是保育类，依然违法。保育法里面有特别的条款嘛？那原住民假如违反野生动物保育法，比如说第17条啊，他违反第17条，那他就未经许可去猎捕这个一般的野生动物的话，他也是有罚则，只是第一次是不罚的，那第2次以后也是罚则，也就是1000到1万块吧。主管机关透露，一般人去猎捕野生动物可处6万到30万元罚锾，如果是原住民未经许可猎捕，则可被开罚1000到1万元不等。现在就看桃园市农业局是否要继续向上追查猎捕者。